豪杰终于从我们青年赛来到了这个勇士荣耀的首战。是，其实今天呢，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感觉啊，豪杰一出场，整个的状态都非常的兴奋。哎呦，这一下踢到了这个腿的副韧带，嗯，应该是踢伤了，痛苦齿了，痛苦齿了。哦，直接这一下，我觉得应该是这个膝盖后侧的韧带伤。